刚出锅的牛骨髓。香。牛骨髓来了，巨型牛骨髓，这个大的我告诉你，骨髓其实是最少的。没有多少。这个好大一块，刚才都已经掉出来了。哎呀，纯牛油骨髓，带筋膜的，饿飞了。妈呀，最近怎么搞的，吃骨髓这么费劲，没有钱麻溜劲儿呢。今天来个牛骨头的西西骨髓，哇，那么吃有点不淑女了。
就这一个是最满的。油。这个咬不动，还可以炖吃汤。哇，这么长一根，炖没了都。没了。这个骨髓居然是黄色的，是黄牛的骨髓吗？骨髓就是油，还挺香。拜拜。Thank you.